又来到了周三市场，等一下我也买一个榴莲，12一斤，13一斤，看起来不错。火龙果2块钱一斤，牛油果3块一斤，哇，好便宜。啊，没办法，每次来了市场就忍不住要多买一点。啊，你是桃，你是甘蔗？菜。这个火龙果现在这边是1袋2块钱，然后是2斤，就相当于1块钱一斤，有红心的也有白心的，哇，这太便宜了，我多买一点。它这个一星期只卖一次，就是这个市场经历一次。我买了4包，8斤，8块钱。我来挑一个榴莲，这个是13一斤，这边大一点。喂，你点的买？你熟果不弄甜奶，果不弄弄奶。什么意思？喂，你点的买？喂，你点的买？他喜欢甜，果果果果果你得เลยถ้าสอบทุกนี่มันได้他说明天吃可以，今天吃有点生。อันนี้ฉีกกินเลย切开了啊，我让他切开，因为我对这些榴莲啊之类的东西，还没有那么的熟悉，所以我防止它里面太生啊或者坏啊什么的，所以我让他切开，对，如果不好的话我就跟他说，这样子感觉比较安全一点。我这个是50人民币，这个他正在切的这个，怎么感觉有点生啊？还行还行，可以，自带袋子。还有我买的这个是10斤的火龙果，现在还没进市场呢，都买这么多，还没进大门呢，先把它放车上。这个鞋真是太好了，一下子踩了一脚的水，直接就上到脚底了。这边还有这种老式的三轮车，这个梨啊，我以前买过一次，硬的像铁，根本吃不了。买一点儿子要吃的土豆，这个是山上的土豆，新鲜的。230。啊，新的土豆10公斤。我要这个，只要一袋，这样子的话就不用天天买土豆了。OK， 而且这个还蛮好的。摘的不要葱蒜香菜鸡精味精都不要，买吃一点。这个对我来说就是我平常不吃的东西，味道就是有味道的味道，让我回忆起那里还有鸡足山的一些时光。这酸菜有点酸。豆腐可喷咖，下过雨，地上好多水坑。这个是那个凤眼菩提，这个是红毛丹。这边这个是南洋橄榄，然后我一脚深一脚浅了。这个是雨衣，对雨季还挺适合的，你看雨季的证据。这个三角形是用豌豆做的凉粉，然后再油炸了一下。我以前有吃过，今天不是很吃，但是偶尔有吃过。真的，我感觉在泰国想要辟谷好艰难啊。这是球形生菜，龙宫、红毛丹、山竹少了，可能是快要过期了。还有青芒，当时我就吃过也太多了。还有美丽的芭蕉花，小火龙果，小牛油果，桃子，哦，我好想吃桃子。哇，这个也好便宜啊！猜一猜啊，一斤是12。烤昆咖，就是其实它是跟榴莲一样的价钱，都是12一斤。我这个南瓜，这里有卖生花生的，我买了10块钱的。你要买？他要吗？他反正他装着莲花生的塑料袋，拿出去循环，这样子就没有那么强烈的负罪感了。好香啊！这个。这些都是比较天然野生的，我感觉很幸运能够接触到这种原生的食材，就是对他们所有人心里充满了崇敬。看到这个牛油果是2块钱一斤，而且看起来很不错。哦，三楼
我听懂了他的一个意思，就是这个要是熟了就会慢慢的变成这个颜色。我今天属实买的太多了，感觉一个星期不用买东西了。那再买佛牌。100%。或者是说心灵疗愈的那个感觉。给儿子买一包的蘑菇。泰国这个摩托车没有人上车，而且买的东西放车上没有人。车头里是榴莲、蘑菇、花生，然后这边是牛油果，还有释迦，然后这边是火龙果、土豆、榴莲，还有三种菜，然后包里还有豆腐。现在我要急速撤退，那市场太可怕了。刚才到家把所有买的东西都放下来了，然后打开了刚刚买的这一盘榴莲，这个更熟一点，这个是80，就是16人民币，还挺便宜的，这么多呢。有一点苦味，很好吃，有点像猫山王的味道。没有苦味啊，我吃的有，特别香，特别正宗，人生足矣啊。好吃吗？还行，我吃这个特别好吃。假如天天让你只吃榴莲，你愿意吗？那吃个一两天就腻了。好好吃啊！如果让我打分的话，我给他打99.999分，因为实在太好吃了，太好吃我都舍不得吃了。他儿子一点不够吃。慢点，那也太好吃了吧！又好吃无敌。它有一点微微的苦味，就像是刚磨出来的咖啡，有那种苦，但它又很甜，很细腻，就像夏天的晚风，让人陶醉的感觉。你说一下嘛，你说一下它的味道，好不好？这一块比较苦。这块比较苦，这么小的榴莲籽，我真的爱了，好吃，我很爱这种苦苦的。我吃不了。你吃不了了？榴莲吃够了吗？够了。如果我还有一个榴莲，你吃吗？吃到后面吃。真的没想到它这么好吃。吃榴莲的时候，你专心的品尝它的味道，然后全身心的陶醉在，它的这个美味里面，然后发自内心的由衷的来感激生活，感激大自然给予的一切，就在这样的一个很陶醉的很专注的一个心情里，你就进入了一个榴莲定。榴莲就先吃到这里了。